今晚的月色非常美丽。哥谭市新任市长 Harvey Dent 正在窗前默默思考着人生，看着这迷人的月色，他抠了抠自己的胸毛。正在这时，他的好友哥谭市首富布鲁斯·韦恩来看望他了，仕途顺畅，外加好友的陪伴。此时的哈维非常幸福。至于他是怎么当上市长的，那是因为呀，他的竞选对手死球啦！我的个乖乖！哦，布鲁斯，你怎么来了？我只是生了一点小病而已，没必要跑这么大老远来看望我啊！这样吗？那我真是太高兴了。我先走了，下回再见。回来，回来！我也不是不让你来看望我，你这回有没有带什么慰问品？哎呀，哈维，我怎么会忘了呢？你是我这么要好的朋友，我当然会为你准备慰问品了。是吗？那到底是什么慰问品呢？是世世代代在韦恩庄园的，被我们韦恩家族视为珍宝的，金灿灿的小雏菊5朵。我蝙蝠侠，小雏菊。是啊，看到他的那一刻，我就觉得他很适合你。我问你一个问题哈，你可知否菊花的花语是什么？难道是英俊帅气？不，你错了，哈维。菊花代表着励精图治、坚韧不拔、心有猛虎、细嗅蔷薇，是吗？这我倒没听说过。神仙合一，天人合一，快乐小神仙，快乐小少年，这分明是编的吧？不管怎么样，你能来看我，我还是很高兴的，布鲁斯。你也知道，我生活中没什么朋友，除了你之外，会关心我的也只有我的女朋友塞琳娜了。不知道她最近怎么样了？她那么性感，肯定会有很多男的对她心怀不轨。但是他那么爱我，相信他是不会做出对不起我的事的。而且有你这么个好朋友在身边，肯定不敢做对我不忠的事情，你说对不对？好了，你在我这儿待的也挺久了，赶紧忙你的事儿去吧，我马上也要办出院了。今天是我当市长的第1个晚上，估计是没时间回家了。塞琳娜如果需要帮忙的话，你帮我照顾一下她。没问题，蝙蝠侠。这一天，戈登警长在楼顶上打开了蝙蝠小灯灯，因为他需要蝙蝠侠的帮助。此时，哥谭市警察局的警力十分的不足，戈登的心里咯噔咯噔咯噔。城东边又有罪犯了炸弹，快点派一个小队过去。不是溜炸弹，是真的炸弹，你们快点给我过去啊！跟你们说了多少次了，不要在上班的时候斗地主。不行，你输了800块也没有用，赶紧他娘去给我执行任务啊！妈了个巴子！好吧，你们打完这盘就给我过来，听到没有？烦死老子！我的妈呀！戈登你好。蝙蝠侠，你来的正是时候。哎呀，说来惭愧，我这里正好没有人手，现在非常需要你的帮忙啊！好的，戈登，是什么案子呢？从戈登警长那里我们了解到，同一男子打算对刚上任的市长 Harvey Dent 下手。作为 Harvey 的好朋友、好兄弟，还有他女朋友的好朋友，我是不可能坐视不管的。经过蝙蝠小飞机的侦查，我们发现他把 Harvey 堵在了一个小箱子里。就让我跳到这辆车上，吓他们一跳啊！我的妈呀！要是蝙蝠侠，老大，要么我们先撤退吧。怎么可以现在退缩呢？番茄4号，临阵脱逃是懦弱的哟！我的妈呀！等会儿老大，番茄4号逃走了。没事，撑住番茄2号。前路业主不小图，最多。番茄2号，可恶，这种时候必须要劫持人质了。哇，姑娘！我的手！你是风给我老实一点！蝙蝠侠，你以为我会怕你们？番茄4号虽然逃走了，但他肯定不是因为害怕，是因为你太丑了啦！放你把臭屁这么可爱，说是不是？是，你宇宙超无敌爆爆罗小可爱，听到没有？老子可他娘的可爱了！开手打我了吗？你也只会用这点手段了，蝙蝠侠，因为你是撬不开我的嘴了。是哦，那我就撬开你的鸡鸡。我的个鬼鬼！痛啊，痛就对了。你错了，蝙蝠侠，不过是一个鸡鸡而已。我哈比这个人长了2个鸡鸡，拉倒吧你！那你可就休怪我不客气了。我晕倒了。装，接着装，好，我就在这等着，就不信你今天不起来了。咔嚓！你们什么都没看到。告辞，蝙蝠侠从不杀人。这一天，布鲁斯·韦恩前去他的公司上班。虽然公司是他家开的，但韦恩少有无聊的时候，也会去上一下班，体验一下生活。最近，由于韦恩家族爆出各种各样的丑闻，路人看我们的眼神都变了。哇塞，这2个保安都敢这么拽！哇，发言的妈的发哥！在这之后，我们来到了我们宽敞的办公室。一进办公室，我们就看到了韦恩财团的女主席。嘿，你妈的冬瓜！你怎么在我的办公室里？不知道本少爷每天都要睡美容觉的吗？韦恩先生，你来了。怎么了？我不能来吗？你上次来还是2年前的事了。别说废话，有什么事情找我就快点说吧。你最近的风评非常不好，董事会马上就要开会讨论你的去留了。
我会替你争取一下的。凭什么要干？明明是我爸爸开的公司。先一个人冷静一会儿吧，小鳖孙。可恶，竟然想把我赶出自己的公司。但我今天来到维恩大厦，其实是有正事。我要来见维恩集团的科技主管卢黑黑。卢黑黑是为数不多知道我真实身份的人，他也一直在帮忙设计蝙蝠侠的装备。只要打开这里地下暗门，我们就可以坐上蝙蝠小电梯。你好呀，卢黑黑。呀，维恩少爷，你来了吧？我要 shake it out。听说董事会要开除你，我觉得这样不 real。So what's up？ 你该怎么办呢，维恩少爷？哎呀，所以说卢黑黑，你还是年轻的。董事会那帮孙子都把我当成爸爸看，怎么可能开除我呢？如果真开除了我，他妈亲你一口。342少爷。维恩少爷，维恩少爷，开门呐！哟，这不是女主席吗？来，快进来坐。被开除了。干他！先别干，我还要给你介绍一下维恩集团的新董事长。可是嘛，肯定又是那个无能。可不，干他妈妈！哦，布鲁斯宝贝，我来了！呸，真恶心！呸！来吧，抱一个吧！马屁精，鼓励你！好，我们不抱了啊！摸一摸啊，摸一下2万，摸一下2万。哎呀，韦恩少爷，你别发小脾气了！现在我们韦恩企业的形象非常的差，前几天又放出了那段录像，是你的父亲让奥斯瓦尔德家族家破人亡的，现在让他当董事长是拯救企业形象的最好办法。是啊，布鲁斯，听到没有？我们也不是小孩子，要从大家的利益出发，懂吗？我不听。好了，那我也已经介绍完了，你们两个要好好相处哦。从此以后，这里就是我的办公室了。好吧，那让我干完最后一件事好吗？哟，韦恩少爷，你怎么又来了？布鲁斯·韦恩向来言出必行。被劝退的布鲁斯·韦恩成为了无业游民，但我们还是要接着追查这件事情。听说你最近写了很多和阿卡姆孩子有关的报道，小记者，你知不知道他们的下落？贼，我哈拉奈！净他妈扯淡！在你最新的报道里，你采访了他们的领导人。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耶。就是上次出现在视频里的那个铠甲勇士，快点告诉我他们在哪！我可是答应了他们不说出去的，万一他们来打我屁屁怎么办？对不起，今晚吃多了。你说是不是蝙蝠侠？我也是要为自己的人身安全考虑的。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走了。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聊啊，么么哒。啪！求求你了，蝙蝠侠！经过一番严刑拷打，小记者终于告诉我们阿卡姆孩子的藏身地点是在某一个废弃的车站内。我来的时候，这里正好没有人。通过调查，我知道他们想要在地铁里放入毒气，然后在哥谭市的交通枢纽引爆。我的妈呀，真是太邪恶了！就在这时，铠甲勇士带着他的小弟们回来了，老女也在帮他们搬东西。大哥，我可以走了吗？不行，你还要帮我招待完客人才能走。还有客人！骚女啦，救命啊！蝙蝠侠，我知道你在，想要救他就赶紧给我出来。哈哈，我来了！傻逼吗？叫你下来你就下来。有什么事就冲我来吧。好，见你是条汉子，小的们给我上！这帮杂鱼菜的一坨。